你是真是唔知影，我真介意，还是你根本就在电视？ 你到玉峰，特别生气呢。阿哥，你可袂当先甲伊放袂记？伫这无人知影的所在，静静啊陪我一段时间。我明明知影你到玉峰，小姨啊，为什么就是无法度控制我家己？ 你敢知影，我对我为甚物走出来？对我有红心的寂寞，不过我心肝内想的拢是你。明秀花，你莫讲我好不好？我会当直接陪你，不过请你莫讲我，我不只福气接受你的感情。 我更加无可能接受你的感情。慧良，其实你唔免闪避，但只要咱离开这个所在，我会甲我家己讲，我会叫我莫阁想你，莫阁爱你，莫阁唔嘛会当得到什么。 多谢你，今仔日的一切，我会永远藏在我的心肝头，做我一世人甜蜜的回忆。